大病来临前的十个信号，你一定要知道，否则后悔都来不及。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重病。大病的早期，身体其实都有一些求救信号，但往往被人们忽视了。要想得到早期诊断，提高治愈机会，就要关注自己身上的变化，学会和身体对话。一、皮肤莫名变化。一、脸上长斑，妇科疾病。脸上突然长斑，有内在的原因，也有外在的原因。临床上色素沉着斑的种类有多种，常见的包括雀斑、黄褐斑、脂溢性角化斑、晒斑等。脸上突然长斑的原因具体如下：一、脸上突然长斑，原来的斑在短期内突然增多，也可能有原来没有斑，突然出现一些色素斑。最主要的原因考虑就是日晒，如果外出没有做好防晒，紫外线照射以后会刺激皮肤的基底层黑色素细胞增殖、活化，分泌黑色素增多，导致皮肤出现色素沉着。无论是晒斑、雀斑还是黄褐斑，在日晒以后都可能会诱发或加重。二、除了外界的日晒之外，还有是内源性的因素，例如黄褐斑，如果服用了某些激素类的药物或外用某种护肤品不当，那就会导致黄褐斑的产生。二、突然变红，胃癌、肺癌。皮肤变红，一般人都会觉得是过敏。殊不知，皮肤出现一些特殊红色，可能是胃癌或肺癌征兆。主要表现为皮肤潮红，同时还会伴有脱屑和肿胀。特别是中老年男性，若出现皮肤症状的同时还伴有体重下降，就应引起高度重视。三、黄疸、肝胆癌。对于肝胆系统类，如肝癌、肝移壶腹周围癌、胰腺癌、肝门或胆总管周围淋巴结癌，容易出现黄疸现象，主要因为肿瘤组织会引起肝管堵塞，胆管内压力增高，导致肝内胆管破裂。胆汁进入血液，是结合胆红素升高而引起。血清中胆红素浓度升高，致使巩膜、皮肤、黏膜以及其他组织和体液发生黄疸的症状和体征。在临床上，可引起黄疸的原因很多，包括胆红素生成过多，肝细胞对胆红素的代谢障碍，胆红素在胆道系统排泄障碍等。四、紫癜、淋巴瘤、骨髓瘤、白血病。血液溢于皮肤黏膜之下，出现瘀点、瘀斑、芽脂不褪色为其临床特征，是小儿常见的出血性疾病之一。常伴鼻衄、齿衄、甚则呕血、便血、尿血。本病属血症范畴，中医古籍中所记载的葡萄疫、鸡衄、斑毒等病症与本病有相似之处。本病包括西医学的过敏性紫癜和血小板减少性紫癜。过敏性紫癜发病年龄多为3到14岁，尤以学龄儿童多见，男性多于女性，春季发病较多。血小板减少性紫癜发病年龄多为2到5岁，男女发病无差异，其死亡率约1%，主要致死原因为颅内出血。二、牙龈反复红肿出血。一、血糖高。症状一、浑身乏力。身体没力气的原因有很多，但是如果一整天身体都感觉疲劳没精神，下半身、腰部、膝盖、两个小腿特别没力气，那就要注意了，可能是高血糖。症状二、总觉得很饿。有高血糖的人比较明显的特点就是容易感到饿，这主要是由于体内糖分随小便排出，血糖不能被送入机体细胞，大量葡萄糖丢失，导致细胞能量不足。细胞缺糖的刺激信号就不断传入大脑，从而使大脑发出饥饿的信号。症状三、频繁小便、尿多。有高血糖的人不仅尿尿的次数会增多，尿量也会增多，24小时排尿可达20多次，尿量可达2到3升以至10升之多，而且尿的泡沫多，尿渍发白发黏。多尿是由于血糖升高，超过肾糖阈8.9到10毫米/OL 排入尿中的糖多，于是尿次数与尿量增多。症状四、非常容易口渴。排尿过多会导致体内水分减少，当体内水分的总量减少了1%到20%，会引起大脑口渴中枢的兴奋而产生想要喝水及其口渴的生理现象。症状五、食量大增反而变瘦了。有高血糖的人血糖偏高，葡萄糖不能很好的被机体吸收利用，而是从尿中大量丢失，
于是机体只能通过分解脂肪、蛋白质来提供能量，结果可能导致全身消瘦、乏力、机体免疫力下降。二、血液病。一、红细胞疾病。最常见的就是各种贫血性疾病，如缺铁性贫血、再生障碍性贫血、具有红细胞性贫血、自身免疫性溶血性贫血、地中海贫血、失血性贫血等等，还有阵发性睡眠、血红蛋白尿、红细胞增多症。二、白细胞疾病。最常见的是各种类型的白血病，如急性淋巴细胞性白血病、急性髓细胞性白血病、慢性淋巴细胞性白血病、慢性粒细胞性白血病等等，还有粒细胞性缺乏症、白细胞减少症、传染性单核细胞增多症、传染性淋巴细胞增多症、嗜酸细胞增多症等等。三、出血性疾病。常见的有过敏性紫癜、血小板减少性紫癜、凝血功能障碍性疾病、血友病、遗传性血小板无力症、弥散性血管内凝血等。四、造血恶性肿瘤。各类型的白血病都属于恶性血液肿瘤，还有淋巴瘤，包括霍奇金淋巴瘤和非霍奇金淋巴瘤、多发性骨髓瘤、骨髓增生异常综合症等等。三、莫名发热，持续时间较长。一、癌症。癌症是全世界的一个主要死因，2020年近1000万例或近1/6死亡由癌症导致。最常见的癌症是乳腺癌、肺癌、结肠癌、直肠癌以及前列腺癌。大约1/3的癌症死亡源自烟草使用、高体重指数、酒精消费、水果和蔬菜摄入量低以及缺乏身体活动。在低收入和中等偏下收入国家，约30%的癌症病例系由人乳头瘤病毒和肝炎等致癌感染引起。如果能得到及早发现和有效治疗，许多癌症是可以治愈的。癌症是全世界的一个主要死因，2020年导致近1000万人死亡。一、2020年就癌症新病例而言，最常见的是乳腺癌226万例、肺癌221万例、结肠和直肠癌193万例、前列腺癌141万例、皮肤癌、非黑色素瘤120万例、胃癌109万例。2020年癌症死亡的最常见原因是肺癌180万例死亡、结肠和直肠癌91.6万例死�亡、肝癌83万例死亡、胃癌76.9万例死亡、乳腺癌68.5万例死亡。每年约有40万名儿童罹患癌症，最常见的癌症因国家而异，宫颈癌在23个国家中最为常见。二、结核病。结核病的典型症状包含慢性咳嗽、咳血、发烧、夜间潮热以及体重减轻，感染其他器官则可能导致其他症状。结核病属于飞沫传染性疾病，一级病原体会借由开放性结核患者咳嗽、打喷嚏或说话过程中所产生的飞沫散布。三、肝脓肿。肝脓肿是细菌、真菌或溶组织、阿米巴原虫等多种微生物引起的肝脏化脓性病变，若不积极治疗，死亡率可高达10%到30%。肝脏内管道系统丰富，包括胆道系统、门脉系统、肝动静脉系统及淋巴系统，大大增加了微生物寄生感染的概率。临床中，肝脓肿最常见的症状为寒颤、发热、恶心、呕吐、腹痛、乏力等。肝脓肿分为3种类型，其中细菌性肝脓肿常为多种细菌所致的混合感染，约为80%，阿米巴性肝脓肿约为10%，而真菌性肝脓肿低于10%。四、体重突然减轻。一、肿瘤。一、可触及的新生肿物几周内部消失。二、体表的痣由于近期内变色、增大、破溃不愈。三、进食时胸骨后不适、梗阻感。四、持续性咳嗽、痰中带血。五、近期消化不良、食后上腹部饱胀。六、分泌物带血、一侧耳鸣、听力下降。七、久治不愈的溃疡。八、非经期规则的阴道出血。九、便血或尿血。十、不明原因的消瘦疲乏、体重下降。二、甲亢。甲状腺激素能促进新陈代谢，
因此甲亢患者多表现为消化系统功亢进、胃肠活动增强、产热增多等。患者可出现多食易饥、排便次数增多及怕热出汗、低热等症状。然而虽然进食量有所增加，但由于机体耗能量增加，患者反而可表现出形体消瘦、体重减轻的症状。三、糖尿病。众所周知，糖尿病的典型症状是三多一少。三多即吃得多、喝得多、尿得多，一少指体重减少。那么糖尿病患者为何会出现三多一少？一、多尿糖尿病人由于血糖增高，尿液中的葡萄糖也相应增加，一旦超出了肾小管对糖的回吸收能力，就会引起尿渗透压升高，产生渗透性利尿作用，从而引起多尿症状。患者每天的尿量可达2-3升以上。注：正常人一天的尿量在1000-2000毫升，平均大约在1500毫升，最高可达10升。二、多饮多尿使得机体水分丢失增多，导致细胞内脱水，刺激口渴中枢，增加水的摄入，所以病人排尿越多，口渴多饮越明显。三、多是由于胰岛素缺乏和或胰岛素利用障碍，血中的葡萄糖不能进入细胞内代谢产生能量，同时大量尿糖丢失，这种缺乏能量的信息可被饮食中枢感知而引起食欲亢进，表现为饭量增加，明显多于同龄、同性别或同等劳动强度者。四、消瘦。尽管患者很能吃，血糖也很高，但由于血糖不能被很好的利用，身体只好转而通过分解脂肪和蛋白质来提供能量。由于机体脂肪及蛋白质消耗过多，再加上水分丢失，于是导致体重下降及消瘦。五、腿脚无力。一、脑梗。一、头部眩晕。平时生活中，如果无缘无故发现自己的头部有眩晕感出现，多半就和脑梗有关。在头部眩晕的过程中，很多人还会伴随着恶心呕吐的情况出现。二、头痛。一般情况下，出现脑梗这种情况后，患者最明显的症状就是头部疼痛。一般在发病早期，患者可以感觉到头部一侧有疼痛，随着病情的发展，可能整个头部都会出现异常的疼痛。三、视力模糊。脑梗导致视觉神经损伤，视网膜缺氧、缺血，就会出现突然视力模糊，眼前一阵黑，或是看东西看不全等症状，临床上称为一次性黑蒙，数分钟后可能自己恢复，也可能是永久性失眠。小心脑干、小脑等区域发生血栓，导致血管堵塞。四、常流口水。常见的表现是睡觉时流口水，这是典型的脑梗的前兆。当脑部发生梗塞时，会导致肌肉神经的不协调，尤其咽腔就会出现流口水、吞咽困难的表现，一般都是单侧流口水。脑梗最容易导致的就是偏瘫，一侧脸部出现神经障碍，也会有流口水的症状。二、腰椎病。一、腰痛大都体现为腰部持续性钝痛、牵扯阳痛，久坐、久站时发生，平卧时减轻。另一种为突发的腰部痉挛样痛苦，难以忍受，需卧床歇息，此症多是椎间盘纤维决裂。二、下肢放射性痛苦。患者多有坐骨神经痛，或先由臀部开始痛，当咳嗽、打喷嚏及用力大小便时，下肢传电般的放射痛就会加剧。此外，腿痛重于腰背痛也是腰椎间盘结出症的首要体现。三、麻痹。神经根遭到椎间盘结出部分的压榨，血流缺少、缺血缺氧，会在小腿或脚面呈现痛苦、麻痹等反常感觉。四、下肢发冷。结出椎间盘压榨或影响椎旁交感神经纤维，因其下肢血管壁缩短，呈现下肢发冷、发凉、足背动脉削弱等现象。五、肌肉萎缩。椎间盘在椎管内停留时间较长者，神经根受压榨，所分配的肌肉无力缩短，养分缺少，肌肉的力度变费用性脆弱和体积变小，患肢腿比健康腿的肌肉衰弱。六、间歇性跛行。当行走时，椎管内受阻的椎静脉丛充血和脊髓血管的扩张，加剧了神经根的缺血程度，
患肢呈现痛苦，需停下歇息一瞬间才敢继续走路。三、帕金森。一、腰痛大都体现为腰部持续性钝痛，牵扯阳痛，久坐久站时发生，平卧时减轻。另一种为突发的腰部痉挛样痛苦，难以忍受，需卧床歇息，此症多是椎间盘纤维决裂。二、下肢放射性痛苦，患者多有坐骨神经痛，或先由臀部开始痛，当咳嗽打喷嚏及用力大小便时，下肢传电般的放射痛就会加剧。此外，腿痛重于腰背痛也是腰椎间盘节出症的首要体现。三、麻痹，神经根遭到椎间盘节处部分的压榨，血流缺少，缺血缺氧，会在小腿或脚面呈现痛苦、麻痹等反常感觉。四、下肢发冷，解除椎间盘压榨或影响椎旁交感神经纤维，因其下肢血管壁缩短，呈现下肢发冷、发凉、足背动脉削弱等现象。五、肌肉萎缩，椎间盘在椎管内停留时间较长者，神经根受压榨所分配的肌肉无力缩短，养分缺少，肌肉的力度变费用性脆弱和体积变小，患肢腿比健康腿的肌肉衰弱。六、间歇性跛行，当行走时椎管内受阻的椎静脉丛充血和脊髓血管的扩张，加剧了神经根的缺血程度，患肢呈现痛苦，需停下歇息一瞬间才敢继续走路。四、下肢血管病，小腿或足部冰凉，尤其是与另一侧相比，腿部麻木或无力，腿部或足部没有脉搏或脉搏微弱，在行走或爬楼等特定活动后，一侧或两侧臀部、大腿或小腿肌肉出现通性痉挛，腿部皮肤产生光泽，腿部皮肤颜色改变，脚趾甲生长放缓，脚趾、足部或腿部出现无法愈合的伤口。六、突然长出肿块。一、癌症。二、疝气。三、淋巴瘤。四、甲状腺肿大。一、身体上绝大多数肿瘤是良性的，少数是恶性的。二、良性的肿块大多形状规则，呈圆球形或椭圆形，较软，有弹性，可以活动，无疼痛。恶性肿瘤大多比较固定，肿块不活动，形状不太规则，比较硬。三、小孩子身上一般不长肿块，一旦发现肿块，建议到医院让医生检查，以排除恶性肿瘤。四、良性肿瘤生长缓慢，一两个月的时间体积也不会明显变大，恶性肿瘤生长迅速，甚至一个星期体积就增大一倍。五、良性肿瘤有疼痛感的不多，恶性肿瘤有疼痛感的不少。七、莫名心慌。一、早搏。二、甲亢。三、贫血。四、心血管神经症。莫名的心慌原因很多，有可能是心跳加快，常见的是窦性心动过速。生理性原因主要是介于紧张、焦虑，平时工作压力大，经常熬夜，经常大量吸烟以及饮酒等，要注意休息，避免紧张，必要时应用稳型颗粒、贝塔勒克等治疗。八、经常眼前一阵发黑。一、中风。二、低血糖。三、低血压。四、脑瘤。一、当人的体位改变时，就会引起位置性低血压，产生眼前发黑。二、因为心脑血管疾病而引起的短暂性脑缺血发作，也会有眼前发黑的。三、某些脑瘤也可能发生一性眼前发黑的现象。四、还有可能是你贫血，也会经常眼前一黑，要晕倒的感觉。你有没有经历过这种情况？突然眼前一黑，甚至一点光感都没有了，过一会儿才又慢慢恢复视力。这种突然发生眼前一黑，不仅有跌倒危险，也可能预示着身体出现了一些异常。眼前一黑是器官缺血的表现，眼前一黑也叫一过性黑蒙，指突然眼前发黑，视物不清，可伴有头晕耳鸣等症状，但在休息数十秒后症状可自行消失。黑蒙是一过性全脑或局部血管缺血的直接表现，血管突然痉挛，或者有一些小栓子堵住了血管，血流不通，视网膜就会缺血，进而影响视力，但数秒钟或几分钟后又能恢复。九、莫名牙痛。一、心绞痛。二、三叉神经痛。
小小牙疼却能影响正常生活，很多时候牙疼可能是口腔问题导致的疼痛。但50岁上下的中年人，尤其是男性，当出现下牙痛或下颌痛时，口腔检查又未发现问题，应考虑是否患有冠心病。牙疼有时并不是牙齿的问题，而是身体其他器官生病发出的警报。例如冠心病引发的心绞痛，与一般的牙痛相比，冠心病的牙痛往往是牙床一侧或两侧疼痛，依左侧居多，常难以确定具体疼痛位置。十、皮肤瘙痒不止。一、糖尿病；二、肝脏疾病；三、恶性肿瘤。一年四季中，冬季是出现皮肤瘙痒最多的季节，因为冬季天气寒冷，气候干燥，人体新陈代谢的速度减缓，同时皮肤的皮脂腺和汗腺分泌减少，相应的角质层的含水量也会减少，皮肤就会出现干燥、皲裂、瘙痒等不适反应。此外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40岁以上的中老年人皮脂腺分泌功能减退，皮肤老化，保水能力下降，更容易受外界刺激，也会经常出现皮肤瘙痒的情况。除了单纯的皮肤问题和年龄引起的皮肤问题之外，糖尿病、肝胆疾病、妇科炎症、恶性肿瘤等也会引起不同程度的皮肤瘙痒问题，需要警惕。